各位老铁，大家好，这是一个路面施工工程，总共有3公里长。过去像这种工程的话，甲方一般就是通过挖掘机把那个路面的混凝土块破碎完以后，用渣土车外运。而现在，他们就可以用移动破或者粉碎斗，把这个混凝土块就地回收利用，这样既节省了外运的运费，也节省了买回来的电层料所需要的费用。这一来一回，这里的账可不是一笔小账。粉碎斗最大的优点就是方便灵活，它另外的优点就是操作简便，只需要一个驾驶员就可以搞定。这也是很多老板现在选择粉碎斗的原因。